可以看到人群吗？我们现在要前往庙前。哦，人好多，人好多。哦，开伞。好，一块医生就在我的后面。啊，弟弟，弟弟。无人机。那是什么？妹妹，你看那是什么？哎，鹿啊！鹿啊！
你北安路可能这边比较有临场感。哎，加有临场感。哎呀。哇，漂亮！躺在吊坠节驾车椅上面，你看都不用椅子了。哎，看到我没有？耶！漂亮！是的，玩了好多次呀。我也好个再去改风扇，让烟火就散了。我去了一个高人。蹦！你顶遐吼，伊会一直说了。对啊。应该系啊，有遮悬哦。